HSK3. Learn Lesson 3 with audio and answers. 3课。桌子上放着很多饮料。Lesson 3. There are plenty of drinks on the table. 1. 听力 1. Listening. 第一部分 Part 1. 第1到5题，听对话，选择与对话内容一致的图片。Questions 1 to 5. Choose a right picture for each dialogue you hear. 例如 Example. 喂，请问张经理在吗？他正在开会，您半个小时以后再答，好吗？1. 这花茶在哪儿买的？真好喝。我也不知道，一个朋友送的。1. 这花茶在哪儿买的？真好喝。我也不知道，一个朋友送的。2. 小心点儿，到了北京就给我打电话。好的，我下了飞机就给你打电话。2. 小心点儿，到了北京就给我打电话。好的，我下了飞机就给你打电话。3. 这些水果都很新鲜，你想吃什么？给我一个苹果吧。3. 这些水果都很新鲜，你想吃什么？给我一个苹果吧。4. 爸爸的生日快到了，我想送他一条裤子，你看这条怎么样？颜色不错，但是我觉得大了一点儿。4. 爸爸的生日快到了，我想送他一条裤子，你看这条怎么样？颜色不错，但是我觉得大了一点儿。5. 我想买件衬衫。颜色很多呀，你喜欢红的还是绿的5. 我想买件衬衫。颜色很多呀，你喜欢红的还是绿的第2部分 Part 2. 第6到10题，听句子，判断对错。Questions 6 to 10. Decide whether the statements are true or false based on the sentences you hear. 例如 Example. 为了让自己更健康，他每天都花1个小时去锻炼身体。他希望自己很健康。今天我想早点回家，看了看手表，才5点。过了一会儿再看表，还是5点。我这才发现我的手表不走了。那块手表不是他的。6. 你还记得前边的那个女孩吗？去年我们去上海玩的时候认识的。他不认识那个女孩。6. 你还记得前边的那个女孩吗？去年我们去上海玩的时候认识的。他不认识那个女孩。7. 我记得这条裤子上个月是800元，
现在只要400元，我一次买了2条。这条裤子现在便宜得多。7、我记得这条裤子上个月是800元，现在只要400元，我一次买了2条。这条裤子现在便宜得多。8、工作很累的时候，可以听歌、玩游戏或者去运动，这样你会觉得舒服点儿。运动时可以听歌。8、工作很累的时候，可以听歌、玩游戏或者去运动，这样你会觉得舒服点儿。运动时可以听歌。9、我刚买的鲜奶，你放到哪儿了？我现在想喝。他不知道鲜奶在哪儿。9、我刚买的鲜奶，你放到哪儿了？我现在想喝。他不知道鲜奶在哪儿。10、你怎么只吃饭不吃菜啊？来，多吃点儿。他菜吃得很少。10、你怎么只吃饭不吃菜啊？来，多吃点儿。他菜吃得很少。第3部分， Part 3. 第11到15题，听短对话，选择正确答案。Questions 11 to 15. Listen to the short dialogues and choose the right answers. 例如， Example: 小王，帮我开一下门，好吗？谢谢。没问题。您去超市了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男的想让小王做什么？11、我的脚还没好，我们周末别去爬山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在家看看电视，玩玩游戏。女的为什么不去爬山？11、我的脚还没好，我们周末别去爬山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在家看看电视，玩玩游戏。女的为什么不去爬山？12、今天买的冷饮很甜，你要不要喝点儿？不喝了，我打算睡觉了。男的为什么不喝冷饮？12、今天买的冷饮很甜，你要不要喝点儿？不喝了，我打算睡觉了。男的为什么不喝冷饮？13、你新给我买的那条裤子放哪儿了？我洗完衬衫就给你拿。女的在做什么？13、你新给我买的那条裤子放哪儿了？我洗完衬衫就给你拿。女的在做什么
14. 你上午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我正在上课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对不起，是我不小心打错了。女的为什么给男的打电话？14. 你上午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我正在上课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对不起，是我不小心打错了。女的为什么给男的打电话？15. 桌子上面放着一杯咖啡，是你的吗？小丽放在那儿的。咖啡是谁的？15. 桌子上面放着一杯咖啡，是你的吗？小丽放在那儿的。咖啡是谁的第4部分 Part 4. 第16到20题，听长对话，选择正确答案。Questions 16 to 20. Listen to the dialogues and choose the right answers. 例如， Example. 晚饭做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等一会儿，比赛还有3分钟就结束了。快点吧，一起吃，菜冷了就不好吃了。你先吃，我马上就看完了。男的在做什么？16. 今天买什么了？我买了衬衫，还给妈妈买了一条裤子。那你给我买什么了？桌子上的饮料给你吧。女的给自己买什么了？16. 今天买什么了？我买了衬衫，还给妈妈买了一条裤子。那你给我买什么了？桌子上的饮料给你吧。女的给自己买什么了？17. 我的手机放哪儿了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别着急，慢慢想。你给我打个电话吧。好，没问题。女的为什么让男的给她打个电话？17. 我的手机放哪儿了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别着急，慢慢想。你给我打个电话吧。好，没问题。女的为什么让男的给她打个电话？18. 给我来杯绿茶吧。这儿没有绿茶。桌子上不是放着绿茶吗？那不是绿茶，是水果饮料。桌子上放着什么？18. 给我来杯绿茶吧。这儿没有绿茶。桌子上不是放着绿茶吗？那不是绿茶，是水果饮料。桌子上放着什么？19. 你送儿子上学吧。好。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有，我觉得有点累。那你在家休息吧。女的怎么了
19。你送儿子上学吧。好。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有，我觉得有点累。那你在家休息吧。女的怎么了？20。你不是要买牛肉吗？怎么买鱼了？去晚了，牛肉都卖完了。我看这条鱼很新鲜，就买了。是很好。对了，我们吃米饭还是面条？今天有鱼，我们吃米饭吧。女的为什么没买牛肉？20。你不是要买牛肉吗？怎么买鱼了？去晚了，牛肉都卖完了。我看这条鱼很新鲜，就买了。是很好。对了，我们吃米饭还是面条？今天有鱼，我们吃米饭吧。女的为什么没买牛肉